因为我们这个《水浒传》的那个潘金莲不是传统的那个潘金莲，一来就是坏女人，就是那样，对，一定是一个良家妇女。我记得你谈过那个理念嘛，就是一开始大家一定要看上去是个好女人，是个好女人，是个良家妇女，所以一点点演，一点点的表现，她最后走向犯罪的深渊，但是她那个形象一开始就要人喜欢。对，他就具备，他那个一个是年轻有朝气，我就跟他说，我说王思雨啊，你这个戏你要给我演好啊，你不演好我要换你，演好了你一夜成名。嗯，他说这个一夜成名是个什么概念，他都不知道这个一夜成名。嗯，完了他在我们剧组他的酬金才拿了45000块钱，好像是那个年代可以了，45000这是高了。他们都没有那么高，但是呢，海峰拿多少钱？肯定不到这个数，肯定不到这个数。你都没完了以后啊，完了这个戏一播，好像有一个广告，60万找他拍广告。哎呀，一夜成名，一夜成名，他在理解啊，一夜成名。哎呀，你看看，我们找了当年啊《水浒传》中他们俩的对手戏啊，大家可以看看，20年之后啊，我觉得。你们这水浒的人都是不老啊，对呀，这一个一个都还那么年轻，真的是胖了，已经30多了，30多了，来看一下，完全是因为真的动心了，嗯，而不是上来就想杀人。所以其实当时张导发现你演了这部戏，也改变你的命运吧？是，你当时是来到天津是拍戏吗？对，拍戏。我们到了天津之后呢，就听说这中央台《水浒传》这个剧组在招演员。等我戏快拍完，那一戏大概拍了有大半年，完了之后说《水浒传》还在招演员，我说这什么组呢？我都拍了半年，我戏都拍完了，怎么还在招演员呢？因为我不知道这个组这么大。嗯，是这样的，我不知道这个戏拍这么长时间。你有没有觉得，哎呀，演这样一个角色？他那时候还不自信，他就要见见导演，那个导演认同不认同他？我看了以后，我说就是他，但是我跟他也那个要求很高。让他这个提高，学做很多的每天这个表演是吧？那个李明启老师就带他，给他讲一些表演的一些知识，表演一些那个。其实孙玉楼做家务做特别多，他跟武大郎每天在我们那个就是我们食堂去揉面和面，怎么做这个炊饼，每天在做。每天就必须得真练会是吧？那不是假的。后来就帮忙，只要是中午跟晚上，傍晚的时候或上午，反正中饭跟晚饭的馒头很多都是我跟这个直接就给做了，直接做了，直接就给剧组大伙。因为这个张少林当年我们排戏的时候，他经常会在剧组弄一个食堂，然后就是带着大师傅给做饭。嗯，这个大伙说这个能不能这个吃的好一点，增加点什么肉什么的，这都得找他商量。那个时候就是导演一个人说了算哈，什么都是导演说了算。对，是啊。但是我觉得这部戏啊，说实在的，成功是成功了，最大的遗憾就是没让我演西门庆。两套这个张老师的作品送给他们两位啊，谢谢。对。20年后，你们三位合张影吧，好不好啊？20年后，来来来。